现场的各位嘉宾，曾馆长、李教授、好董事长午安，我是大快文化企划张朝明，感谢大家在这个礼拜天的午后莅临国家图书馆，来跟我们一同进入《山海经》的奇幻世界哦。《山海经》是中国最早的人文地理志，那当中也保存着许多大量的神话资料。那也因为它十分丰富又神秘的内涵呢，历来有许多文人学者都把它称作是古今第一奇书哦。那在不同朝代学者的解剖下，在不同画家的笔下，《山海经》都会不断地呈现出不一样的面貌。那甚至在流传到其他国家之后呢，也会再与当地的文化重新的做结合。那由来于现代印刷技术的进步呢，我们开始能够将一些过去可能很珍贵、很难去一睹真面目的珍贵的古籍呢，透过复刻的方式来重新的印刷跟发行，那让更多的读者接触到它。而早在2012年的时候，大快就已经与国图有过一次合作，将有800年历史之久的教委本《祝东坡先生诗》来重新的复刻发行。那今年呢，大快又跟国图再次的携手合作，那这次特别推出了馆内特藏的清代彩绘本《山海经》来重新的出版。那《山海经》的版本当然有很多种，甚至我们现在只要拿起手机来，在网络上随便一搜呢，就能够找到很多相关的图片也好，或是内文也好。但是呢，由古人来绘制的这个全彩的《山海经》可就十分的少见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版本里面呢，它的画作的色彩都十分的古雅灵动，那细腻的描绘出许多千奇百怪的山川神奇、飞禽异兽，都十分的栩栩如生哦。那大快呢，也希望透过这次的出版合作计划呢，来结合现代的设计与装帧的技术，去赋予经典作品一个全新的生命哦。那今天也很荣幸的邀请到了这一次《山海经图鉴》能够出版呢背后的几位重要的推手，国家图书馆的曾楚贤曾馆长，还有大快文化的郝明义郝董事长，以及政治大学的名誉讲座教授李丰茂老师。那首先是不是先请郝先生上台来跟我们说几句话呢？曾馆长、李教授，还有各位现场的朋友，大家好！谢谢大家那个礼拜天的下午播出时间来啊，参加这一场《山海经》的我们李丰茂教授主讲的一个分享会啊。做出版其实讲到底就是做一件事情了，就是说怎么把经典跟时尚做个连结，就是我们出版。当代的作家或者是比较最新的作家的作品，最后的目的也就是希望他们的作品能够成为将来的经典。那另一个方面，当然我们也不断的希望能够把过去的经典转化成今天当代读者可以这个接受跟理解欣赏的这样子新的时尚型的这个呈现方式。所以《山海经》确实是一个典型的这样的代表。那我们把一本就是过去这么长久以来在中国文化里面被许多世世代代的人所不断添加他们的想象注解，汇聚到今天的这样的一个作品，固然是经典的代表，另外一方面我们希望透过当代的学者，就像李教授这样的注释跟注解，然后加上新的，刚才我们同事讲的最新的科技跟印刷方法，然后设计的呈现，能够把这样的一个经典转化成新的感觉，带出新的风貌，然后可以给现代这个从来没有接触过的人，或者是只耳闻过的这样的读者，让他们有耳目一新的这样子感受。那我们也很高兴这一次跟国图其实这计划也谈了很久了，谈了很久，然后一直在从各种书里面，我们最后选定了这个《山海经》，因为这个版本也确实非常难得，也其实虽然清代的版本，但是从来没有公开过的，所以非常谢谢曾馆长再次预成，让我们有出版机会。那李丰茂教授大家知道，就是长期他的研究《山海经》，过去就有过出版很多他的专著。那这一次也又这个
很荣幸的请他愿意再为这本书做一次解读跟这个诠释哈。那所以我们有了这本书，也非常谢谢他今天下午那个愿意再来，我们大家在口头跟用这个现场的演讲来做一次说明。好，那我就先讲到这里，再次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郝先生，那你先请留步在上面，我们接着先请国图的曾馆长来上来为大家说几句话。大块文化郝董事长，今天专题演讲主讲人李教授，还有在场的各位贵宾、各位朋友，欢迎各位莅临国家图书馆。今天非常开心，刚刚我跟郝董事长互道恭喜。因为国家图书馆珍藏非常多的经典古籍，那这几年来呢，我们多半用这个经典讲座的方式啊，希望推广大众对于经典的阅读。所以呢，我相信经常来国图的朋友一定都知道啊，我们依时序在四季都有不同的阅读讲座，尤其是在秋季的时候呢，一定是安排经典古籍的讲座。那这是一个部分哦。那复科出版，古籍的复科出版也是我们在推广经典阅读非常重要的一部分的业务，尤其是跟优质的出版社。那前一次呢，我们在2012年合作《祝东坡先诗》哦，那非常佩服大块文化，我想在出版方面的专业就不用说了哦。那次的合作，郝先生跟他的团队也是花了很多的时间哦，精挑细选，然后呢选定了之后呢，要用什么样的样貌呈现，虽然是复刻以原来样貌呈现，可是光是选纸张，我就记得花了郝先生他们很长的时间，譬如说要找到最合适的纸哦，后来是用宣纸仿古出版的方式，那要有现在的技术、现在的纸张，所以跑遍了很多地方，包括埔里啊，还去大陆哦，找到那个纸张。然后最后是用六眼线装的方式，21册分装在四个手工的函套里面。那个出版呢，引起出版界非常大的关注，也是我们在出版印刷史上一个我觉得可以说是复刻出版一个崭新的一页哦。我们也往往在国际交流上面呢，这套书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交流的礼物哦。把它送到世界各国的不管国家图书馆或重要的学术图书馆都受到很大的欢迎。那这次《山海经》也是一样哦，我刚刚其实上了我们国家图书馆的资料库去搜寻了一下，你如果在我们的古籍影像检索资料库里面，大概可以找到60笔《山海经》的资料哦，就是在国图的资料库搜了60种。那其中这60种当中呢，有49种是国图的馆藏哦，不管是各朝各代的写本、刊本、印本，或者是这个注啊、补注啊、释义啊、教本啊等等的哦。那当然也有图鉴的部分。那其中还有，我记得还有七种是在是美国国会图书馆的，因为我们跟美国国会图书馆有合作哦。那另外有一本是加拿大多伦多大学，另外一本是美国华盛顿大学图书馆，还有我们代管北平图书馆的书哦。那所以各位如果有兴趣哦，除了一定要买这个书之外，如果想对于《山海经》有更多的了解哦，知道它的不同版本啦等等，可以上国家图书馆的网站就可以搜寻到那60笔。那有扫描影像的部分，尤其像这一次选定的这个清代的这个手绘本、彩绘本呢，在我们的网页上面也有呈现哦。
那我想这次的出版对于古籍能够以崭新的风貌来呈现哦，尤其是大块文化以他们的巧手做图文搭配的呈现方式哦，因为我们的收藏的版本呢一共有5卷148页哦，那这次大块出版它是用一页一幅图的方式，然后下面附上原点的文字以及各朝代呢，就是用白话文的方式把各朝代研究的成果在下面做了注解，所以我觉得不管是欣赏纯粹欣赏阅读，或者是对于想要做研究的朋友来讲呢，是非常好的一个新的版本哦。那就像刚刚郝董事长所说的，怎么样把这些经典结合时尚给它崭新的风貌、崭新的生命，来吸引大家的注意。尤其是这次又搭配了笔记书的部分，那在奇幻文学流行，还有现在非常流行妖怪的这样的一个题材，我相信也能够受到年轻朋友的喜欢哦。那大家不管是在阅读在记事或在写文章的时候，都能够有经典来陪伴哦。相信会是一次非常成功的出版哦，所以在这边要特别恭喜郝董事长，当然也要恭喜国土，那也祝福说这一次的书可以大卖广受欢迎哦，那也非常高兴今天政大的李教授哦受邀来为这一次的《山海经》出版做导读哦，那我相信各位今天在今天下午在国土有一个非常不一样的啊、非常具有文化的、非常具有经典的这个丰富的这个经典之旅，谢谢大家。谢谢馆长支持，那馆长请留步。因为今天机会难得哦，那现场有一些记者朋友，那是就也先请李丰茂老师上台来，我们一起拿着书来拍个照，留个影哦。那再次谢谢馆长跟郝先生哦。那接下来要进入我们今天的重头戏了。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常年钻研《山海经》与宗教文化的政治大学名誉讲座教授李丰茂老师来为我们破译《山海经》。那李丰茂老师这次不只是为了书里面撰写了一篇深入浅出的导读文字，那里面呢所有关于妖怪神奇的一些解释文字呢，也是由老师一手包办来编审的。那我个人很喜欢老师在导读里面说过的一段话哦，他说在进入网络电玩游戏时代之后呢，重新的阅读《山海经》的文字叙述与图像，就会发现山海图其实是良好的媒介，很好的联系了先民与现代人，那将他们同样的置身于一个想象的世界，一个充满创意的文化空间哦。那接下来我们话不多说，就用掌声来邀请李丰茂老师带领我们进入山海世界的奇想空间吧。这个一开吗？还没开。前年呢，有一群朋友呢，分别从台湾、北京呢，到我家里。这个团体呢，是跟美国那个拉斯维加斯所合作的一个水秀。我想以那个拉斯维加斯的水秀啊，它的技术呢应该是都没问题的，但是在北京以及其他地方，特
特别在北京开始秀的时候呢，这个中共的一些学者官员呢，他说你们这个水秀啊，秀出来的都是西方神话，好像少了一点什么。然后他说你们想想看，他就跑到家里，我说少了民主元素，他说那怎么办，我说山海经。那么后来呢，他们就用使用这个方法，听说呢中共当局就点头了。那我们今天呢就今天我们就跟着这个老道老帽啊，我们来做个奇幻之旅。这个星际一连刚刚从这个阿凡达回来，因为据说呢阿凡达被破坏的神木呢正在进行复育。不过呢我就接到了中土之国的邀请，他说敝国离进行啊山海记的珍稀之物的复育计划，敢请莅临指导事情。所以呢这个茂呢就决定接受这个邀请啊。不过呢在之前呢要先做一个考察，就预定呢到晋冀啊三访贤，不是三聘贤，三访贤，然后呢就可以进入这个山海记了。那么主要是因为什么，因为这个山海记山海经啊里面呢有些记事呢有点不是很完整，那么土跟文怎么搭配啊，那么各个朝代都有一些不同的巧妙，特别是山海经里面的很多的所谓的各种动植飞潜啊，那么必须要进行这种复育。那么山海经的这种的奇形异物啊，当然如果能够养育的话呢一定有人会复制贩卖。那么为了什么呢，为了避免呢以后呢发生更麻烦的考证问题呢，那当然我们就要好好的做调整。那么第一个访问的对象呢是葛洪，他是郭龙人，现在大陆叫巨龙，其实郭龙。那么就问他说怎么样才能辨别这个山海记的这些的异物。那么他就提到了几个观念，他说呢有这个百鬼路，但是啊那个葛洪的报复子啊，他里面呢这个侠胆篇里面收了很多奇奇怪怪的书，那么其中有一本叫百鬼路呢，你要知道天下鬼怪的名称啊你必须要有百鬼路，所以这是秘传秘籍。那么其中呢还有一本是白泽图，白泽图啊以前只有名字，后来在敦煌发现了白泽图，等一下我会秀一下。另外还有九鼎记，九鼎记也失传了，他说你只要有这几种书啊，那么这些鬼怪自确，就是说他知道你了解他知道他，所以什么呢有这种情形。那么类似像这样的白泽图等等呢，他就有些记载在那个报部子里面呢，他就有些记载比如说你在什么情况入山听到了什么样的声音以后，你什么呢如果知道他的名字你就呼之，他就不敢侵犯你，因为表示我知道你，名字是一种象征，我了解你我就不怕你哦。那诸如此类什么山精鬼怪等等，最重要的就是下面这一句见之皆以名呼之哦，你马上能够看到这个样子马上能够叫出他的名字，那么他就不能害你。哎，这就是图像的巧妙。那么第二位呢当然访问郭璞，郭璞是第一个为山海经的图录
做注解的这位先生，古朴在中国的这种地理风水里面呢非常有名，因为第一本书也是郭璞做的，所以呢这个郭景存先生呢他就把他的这山海经啊等等的这些书呢能够什么能够提供出来，那么我们透过他的这个著作呢就知道他的知道这山海异物的名字形状啊等等。因为我们陶渊明先生呢也很喜欢看，这叫流观山海图，这是他的趣味。所以什么呢，我们这位名诗人呢、很喜欢看一些很有趣的东西、那么这个是后来因为吴柳先生比较晚一点、比较晚一点，所以这个山海经图鉴呢其实就是什么呢，就是郭璞先生呢他所提出来的、那么第三位呢是甘宝，这个甘定生先生呢他是一个他是晋冀的创作者啊，那当然什么呢是一个很有经验的一位先生了、那他呢最有名的书当然是写的搜神记，搜神记，所以什么呢在写完搜神记以后呢他把这本书呢就献上了，献给皇帝，有个表，然后他就翻开书呢就在他的书里面他的序他的表里面呢特别在这个怪异非常这个几个字的旁边呢加圈加点啊，提醒要注意。那么他这个记呢前面有一段哦，搜神记很重要，因为中国的最有名的算是相当早的一部笔记小说呢就是这位甘先生所编的啊，那里面提到说他的时间要千载之前啊，然后呢空间是要书方艺术啊，那么他当然什么呢都要把他什么把他整理出来，虽然他不一定信实，但是呢也是很重要的材料，所以呢这个在史官的传统当中啊要注意这些材料，然后他提到了这一句加圈加点的这一句，臣前疗愈记古今怪异非常之事，古今怪异非常，这是中国典籍里面第一次提到关于怪异，特别是下面的非常的这个观念。换句话说，甘宝他自己知道所收集的《搜神记》里面的这些材料，这里面当然有一些材料是跟《山海经》是有关系的，所以要把它汇聚在一起以后呢，然后什么呢？能够用一个观念把它连贯下来。这本书啊，几乎是必读的书了，做笔记的人都读的。那么刚才馆长提到说，这《山海经》呢，光是馆长就很多版本。里面特别是有很多的用图像图集用那种套板所画出来的，这个都是宝贝啊，所以这个洋土呢有很多宝贝啊，那么这些宝贝呢当然各种版本都有，我就反复读了什么呢，读了这些山海经之后呢，这个既然访问了三个贤，这个所谓的先贤啊贤人啊，当然什么呢都要好好体会了，所以我就从长这个字开始，那怪异非常嘛，从长字开始，果然什么呢，发现山海经有一种笔法是长的笔法，下面呢这些你们一看就看得出来，所提到的什么金玉啊或者是文石啊等等等等，这些都是什么呢，都是顶多比较珍贵的石头而已，你看他的笔法里面就是很直接很直接了当的就直接的写出来，那我们来看看这几张图都是很有名的古图，你看那个在左手边的那一张啊，最中间就是中原，全世界啊每一个国家呢都认为自己呢都有中国，印度有中国，中国当然有中国，
对不对？所以中国不是中国的专称啊，每一个国家呢都会认为他们都有个中央，然后呢向四维来开拓。那么当然，因为很多的山海图呢，在古代的各种不同刻本里面，也是有这样的各种不同的刻法。在现在的所谓的 GPS 或者是 GIS 之前呢、啊，其实很多都是采用这样的方法。那么这种长的笔法呢，简洁不凡，主要的是标示名词，动植非前都是用名词，很少加上描述句、描述语，那么很容易了解，所以根本也不要很多解说，比如说牛啊、羊啊这种根本不要注解了。那么大概就只有在孔老夫子教学生所讲的要了解草木鱼虫书的时候呢，要加一点注解，都不要太麻烦。那么这些东西呢，都是具有实用性的。那么人习以为常啊，当然就不会觉得怪异。所以这种笔法在《山海经》里面呢，很常见，而且什么呢？一开始都先用这种笔法。那么"常"这个字怎么来？我们来说文解释一番。那么"常"这个字呢，如果你用那个复合词 compound 复合词的话呢，日常、平常。那么这个"常"这个字呢，跟我们的衣裳的"裳"都是从上、从配或者从衣啊、哦。那换句话说，这个字呢，就是上面呢，下面呢，这个、配呢指的是围起来的。以前的那个穿的就是围起来的，或者衣裳的"裳"呢也是。那么长这个字后来因为泛用以后呢，我们现在的衣裳呢都是用裳这个字，长这个字我们反而很少用。但是长这个字的本意就是指的日常服，日常工作所穿的衣服、哦、所以长就是日常，就是平常，日常时间、日常空间，这叫长。那么常这个字呢，如果是你所看到的服饰的话呢，就指的叫便服或常服，每个人都有便服有常服。那么相对于这个常服的话呢，就变成礼服。那么常这个字呢，也称为我们把它经常、通常，而到了比较抽象的时候呢，就是常规、常态、常理或者常道。那么这根据那个汉语词的所谓的复合关系，复合词里面呢，它有三种关系，双正、正偏、偏正结构。那么非常呢，这个就是属于偏正结构。那么我们可以说呢，整个我们的词典里面，事实上你都可以看出来，它是一个语言塔，从最基本的语义呢，一层一层往抽象化去发展。那么常这个字呢，也是一样的。常这个字呢，发展到了常道常理的时候呢，指的就是一种正常的秩序。不过大家如果到飞机场或者是上了飞机，你会看到一个红色的标志，如果是英文的话呢，你会看到一个标志叫做 emergency， 就是这个字啊，所有的华人世界，包括新加坡，都翻作什么呢？紧急出口，紧急出口。如果大家做日航，你发现不是写紧急出口，写的叫非常口，也就哭泣。我有一次做这个日航，他当然不会用什么 emergency， 他不会用紧急出口，他用的非常口。然后你下了飞机，这个到了高速公路，两边也不是紧急电话，也是非常电话。不过很奇怪的是，常口它没有标，只有非常口、紧急出口才会标。哎，可见哦，日本哦替我们保留的汉字的非常的那种特殊性。
那么这个就是所谓的常跟非常的，所以我们知道我们的法律啊，有时候呢既是欧洲法，但是也参考了日本法，所以台湾的法律有什么非常上诉，非常上诉就是紧急上诉嘛，对不对？非常上诉，非常这个观念就是日本法律常用的。那么常这个字呢，从宋解字来了解，当你穿的长的这个衣服，这时候表示你正在工作生产，换句话说，这时候呢就是你在打拼在工作的时间，就工作服，按照西方人就是蓝领。当然如果你是绅士的话呢，当然不是穿蓝领，你是白领，所以阶层不同，他的工作服不一样，然后变成经常、通常、寻常，这就是我们认识的世界。然后呢，有哪一种情感配对呢是常态的，比如说文化秩序啊等等等等，然后呢变成常理、常道等等，而所有这样的观念都是从常服开始的，从常这个字衍生出来的一个语言塔。那么凡是用常所认识的世界，就是一种宜居感。常是个秩序的、经验的，所以你住在这样的世界里面，你会感到非常的安全、非常的安心，是一种宜居的一种感觉。换句话说，是经过了人伦化成而一个可以掌握的一个人伦世界。这就是三昧境的第一种笔法。那么但是甘宝呢，他提示的《受神记》呢，他提到了怪异非常。怪异非常这个词你可以直接读叫做怪异非常，你也可以点开来怪异非常，古今怪异非常也可以这么读。那么这里的怪异呢，指的就是它的本质，也就是什么非常。怪异跟非常是有它语义的关系。那么这样的一个观念呢、啊，是读《三昧经》很重要的一个关键，怎么去切进去？我们看出几个，比如说我们穿衣服，如果柯P早上七点站在火车站前面的天桥，他看到了什么呢？车水马龙，然后每个人穿着该当他身份的衣服，我相信柯P一定很高兴。为什么？这是一个每个人穿着工作服各就各的岗位的一个世界，表面上交通混乱，事实上是非常有秩序的世界。工作就是秩序，生产劳动就是正常的秩序。但是如果今天他穿的一套上好的西装，或者是大庙里面穿的长袍马褂，今天一定有特殊活动，因为这是礼服，这是礼服。过去哈，像日本的成年礼，如果是成年的话呢，一定送给他一套西装，因为穿了西装，那就表示什么呢？要参加什么呢？特别隆重的典礼。所以你从这个服饰，你就知道他今天的活动性质，他的社会生活的本质。我们是讲究形象思维的，所以从服饰可以看出来。但是呢，一旦穿了礼服，穿了就非日常的衣服的话呢，那就表示特别了。所以他包括了他的社会生活的方式，他的活动的性质，去参加一个国庆的典礼。这个典礼呢，它是非生产性的，非实用性的，是非经验性的。我们对世界的分类就是从穿衣服的形象思维开始来做分类的。所以常与非常其义大于哉啊。而最后呢，我们可以归到当穿的非常服的时候，他的什么呢？秩序是非秩序的，或者反秩序的，
或者反结构的，跟日常生活的结构不同的那个时间空间。好，这是一个另外一个所谓的说文解字的一个过程。那么在甘宝、郭璞这个三个贤人的眼中啊，他们是从非常的，他们用常的世界来看寻常事物，也从非常的眼睛来看特殊的非经验性的事物，所以他把这个笔法隐藏在他的叙述里面。你要读懂山海经，你就必须要读懂这两种笔法，从这两个笔法切进去。你看像这种都是什么呢？特殊的鲮鱼啊、玄龟啊，它都形象特殊的，柱鱼也是特殊的，猩猩。我们现在到我们木栅动物园啊，你可以看到猩猩。以前你要看到猩猩不容易，所以猩猩，你看这个字的写法跟我们现在写法不太一样，哎，不太一样。为什么？因为那时候猩猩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世界里面不容易看到，属于非经验的。你看这些特殊的草，非常的少，就有非常的功效，它的效能。有些山海经的专家呢，他从中医的本草学来研究它，发现这些特殊的植物都有它的本草性质，它有医疗性。他说像注意这种草，持之不饥；第二种草，配之不靡；第三种草猩，这个第三种猩猩，食之散走，因为猩猩跑得很快，它什么呢？吃了这个猩猩肉呢，会散走，所以难怪猩猩呢会有这个保育危机啊。好，那么在这种情形的话，我们就可以知道，假设你是住在中原地区的，你要了解所谓的四维的地方的植物、动物啊等等。他从来没有看过，不像现在你打开电视你可以看到 Discovery， 可以看到国家地理杂志的很多的东西。那怎么办？一定是要用知道的来比喻不知道的。知道的当然一个一定不够，一定要组合好几个你才能够听得懂。哎，这个就是一种笔法。所以呢，他要以所知喻所不知，以经验喻非经验。那么这里头呢，就会出现了各种不同的笔法。所以以前呢，我们都知道农业社会是安土重迁，有些人一辈子从来没有离开过他的乡村，不像现在到处跑。大家要了解，山海经那个时代啊，是个很安土重迁的农业社会的一个阶段，所以在这种情形的话呢，他们要看图，用图来了解。像那个楚征书等等哦，这些都是图。然后呢，使用的方法，大家刚才看到有食之配之，食就是服食，配就是服配，使用的方法。哦，那么食的话呢，就是用吃的，吃到肚子里面的；配的是什么呢？是外在的服配装饰。所以你看，这些奇特的植物、动物啊等等呢，可以吃到肚子里面，也可以什么呢？佩戴在身上都可以。这个当然都是一种巫术定律了。这种巫术定律的个原则，从 Sir Fraser 开始，他的金枝篇啊里面就提到了各种不同的。同类相生啊，同类相补啊，同类相克。我们常常说吃肝补肝，吃脑补脑，这就是典型的同类相生啊。以前人觉得就有点荒唐啊，都这叫做巫术啊。不过听据说啊，现在的脑科学家说啊，吃脑补脑，因为什么最容易吸收啊？所以以前我们认为巫术的，现在啊，这个医学呢也逐渐的找出一些道理出来。那不管如何，他们是同类的，同类相生，同类相治。根据这个原则，这个原理我们称叫感应原理，或者叫交感原理。那么像什么呢？像西方的这些所谓的
这些所谓文化学家啦、汉学家呢，他收集到中国的这些东西以后，他们觉得非常有趣，然后就开始来做研究，所以他们后来提出了一种有些哈称为叫属性传达原理。所以属性传达原理，所以从 A 传达到 Abraham， 那么这个传达属性 A 的属性传达到另外一个东西的属性上面，这叫做属性传达原理。也称为附渗率，就是 A 的性质会渗透到另外一个东西上面，称为附渗率。不管是属性传达原理或者附渗率，都强调的是同类的东西会互相的传达。所以非常物所具有的这种的性质属性会传达到人的身上，也就会出现有非常的功能。那么这个就是所谓的我们所谓的感应率或者感应原理。我们现在啊，这个在很所谓的开发过度开发的时代啊，我们都觉得很安全。过去啊，你只要离开了自己的村庄，到一个陌生的森林，你就觉得不安全。这一套东西叫做登设术，登山涉水。所以你们会觉得安全的地方是什么？是庭院、花园，那是人为的，是经过人的创造的，是一个模拟的，所以你觉得很安全。如果你不是在这样的人工整理过的一个世界里面，你到一个所谓陌生的芒，这个所谓的丛林，你会觉得不安全。这种的原理道教很早就知道，古时候的方士巫师也都了解。所以登设山林，你身上要带有秘籍，这个秘籍通常是画图的，所以他们就一套知识呢，就成为专业知识。所以什么叫方士？通方之士。那时候人的生活范围很狭窄、很闭塞，所以一个方士者就是到处行走江湖的人。哎，这种人啊，知识广博，所谓博物博物嘛哈。所以什么这种人很受欢迎。哇，他可以讲到什么呢？讲到什么什么地方呢？现在更了不起的，讲到外太空去了。哎，这个就了不起。所以为什么我们会看 Discovery？ 因为我们透过这样，我们才能知道很多远方的事物啊，那些危险的事我们都可以知道。所以这一种的密集的观念，是《山海经》很重要的背景。《山海经》这本书为什么要有图画？目的也就是为了让人家去辨字。那么当然最好是能够吃，中国人讲吃啊，你吃到身体里面呢，能够传达属性，那当然最好了。所以呢，非常之症需要非常之药，怪病呢用怪药来医，这也是我们传统的药方里面很常见的一种思维方式。另外一种是同类相制，我们来看几条，我们先看三条。第一条，全有关系的浴火就是什么呢？可以什么？可以这个抗这个所谓的高热的火的这种的东西。你看，第一种白身赤手，红色的头；第二种赤斧，你看。都是有关系啊，都是什么呢？都是用赤手、赤符身，这个叫什么？以红克红，这同类相制，同类相制。所以他你就那有笔法，这个当然是血很难讲，不过这作为一个经验法则。所以呢，他就什么呢？凡是这一种能够愈合的，都是什么呢？都是特别的。换句话说，各种动植飞钱啊，那么都能够运用。根据一定原则，这一种的同类相似的一个巫术原则或者法术原则，在中国呢流行几千年，就几年到现在，事实上我们还是免不了有这样的想法哦，想法这种同类相似的这个原理。
你看这样的这种东西都是什么呢？比如说虫鸣鸟，你看一身是红，哎，这是所谓的彩色套板哦，才能够什么呢？这个看得到的，要不然就用画的。哦，那么当然画的当然产量有限啦，如果是彩色套板的话呢，量就多一点。这个央图啊，有很多非常漂亮的彩色套板的这些东西，比如说像医药啊、本草啊这种的，你用文字描写还不如用套色的，对不对？《山海经》这个图集也有同样的情况，所以你看呢，像这个九凤什么九个头，我们哪里看过九个头的凤？这一段都是有特别地方。大家知道什么叫长？如果我们看到的鸡的趾爪都是五个，如果多出一个，我们以前啊，这个鸡如果多出一个，没有人敢吃的，就让它自由自在的在村子里跑呗。这种鸡通常特别长寿，为什么？没有人敢吃啊，没有人敢吃。哎，真的以前都是这样的，就是跟平常啊你所见到的经验的不一样的时候呢，就没有人敢碰它，所以最好不要吃它。所以这种啊，很多的这种思维都是什么呢？都是根据的这样一个基本原则啊，像这个鹰招也是，这当然是图像的，带有点想象力的，像这个虎角也是一样的，形状呢比较特别一点，主要是什么呢？它的某一个部分跟某一个比较凶猛的动物有关系，然后就认为是一个非常的好。那么这里头呢，我们就可以看出它的笔法，就是除了食之配之之外，有时候可以就是可用来做什么。那么这种的在动植飞遣里面呢也很常见，通常指的是克制性的法术，就是可以克制。那么什么东西可以做什么，那就通常指的克制的这种情况。所以可以抵御的东西啊，在古代都是比较怕的，比如说火，或者是凶，或者是兵，兵指的是兵器，也可以指的战争，哦，比如说打雷，哦，因为这个雷啊，这个打雷的时候呢，很容易什么出问题。这个过去啊，这个如何避雷？那时候没有避雷装置的时候，怎么避雷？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做道教研究的，发现什么呢？被雷打死的都要特别处置，因为这个很难，很特别的一种状况。那么根据这样的同类相制的原理呢，我们可以归纳出个原则，叫非常克制非常，只有在这种情况之下才能够发挥它的作用。那么这个御呢，防御抵御啊等等，那么这里头山海经里面呢有很多这一种的同类相克同类相制的这种东西，这些都是什么呢？早期先民的他们的一个经验法则。那么当然也有吉兆的，有凶兆，当然也有吉兆，所谓的祥瑞的，比如说像凤凰，因为凤凰一直都是当作什么呢？祥瑞之鸟了。那么它出现以后呢，天下安宁，出现什么样的鱼会什么呢？会大丰收，当然也有凶的，这可以列出一大段名单，发生这个所谓的兵灾的，发生大水的，发生旱灾的，等等等等都有，甚至呢发生瘟疫等等。那么在《山海经》里面呢，出现很多这样的一种描写。换句话说，有吉所谓的祥瑞的，也有什么呢？凶恶的。那么如果你有这样的东西可以防治，不过用文字来看，你很难了解。这时候最好就用图画的，所以这时候开始有图画的方式出现。那么这种的观念呢，从这个先秦，然后到了两汉以后呢，当然就有一套学说了。这个就是所谓祥瑞学，这个学说也就是灾异学说。那么凡是异常的、反常的，那么就会出现征兆。过去啊，这个帝王啊，如果喜欢这种所谓的祥兆的、祥瑞之兆的，那么一下子各个地方的官员都会收集，
纯白色的什么呢？这个像啊，或者是什么呢？特别形状的东西，反正呢都有人喜欢。这个在中国古代的什么呢？这个斋艺学说里面呢是很常见的，祥瑞学说里面也是很常见。那么根据这个原则，它当然什么呢？就有它的道理。不过在两汉时期呢，它这样的一种所谓的形状或者是性质呢，它背后是有一套哲学的。这套哲学呢，它不是道的本体论，而是一种气化的宇宙构成论。哦，它也是有它的一套背后的这种哲学上的依据。他们认为，这个呢反正常的就是变，就是正常的时候的正常的气，然后在反常的时候的气，那就会变成变。所以它这有一套原则。那么这一套的原则的过去呢，都是由巫哲跟方式呢所掌握。那么怎么样这些所谓的巫哲方式呢，它要知机。要知道那个阴符经哦，它最讲究机，易经啊阴符经讲究机。机就是呢，就有个征兆，机者吉也，发现有几维的征兆的时候，你就要预测。我想哦，大家知道以前啊，没有科学依据，没有科学作为根据的时候，会不会发生大水灾？会不会发生大旱灾？以前人就是什么看动物的反应，比如说地震，发现动物有异常的反应，那么他们就会做。虽然现在有科学的依据了，不过根据我们的理解，很多国家还是会把动物的异常的反应当作一种参考，当作一种参考。所以这种呢就叫机，就是几维。有一点点的迹象的时候，你就要开始注意了。所以过去的巫哲方式呢，他们都是要能够知机，而且要能够把握那个时机，然后什么能够给予一种警告。那么这些东西呢，经验法则呢，在古代先秦的典籍里面呢，很常见的各种不同的，比如说有一些动物本来不应该在平地可以看到的，怎么突然间跑到平地？那么他们说，诶，可能哦会发生天灾地变。据说啊，这几年啊气候异常，莲花都被骗了。不该开花的时间它开花了，为什么？因为它觉得气候这样，它就开了嘛，对不对？这几年哦、啊、有很多这种情况，诶，大家别以为这个是一种巫术哦。不应该开花的花在这个时节开花，那表示什么呢？气候异常，气候异常。如果你从生态学的观念来看的话，这就是一种机。所以生态专家其实就是一个知机者，好、哦、知机者。那么本来是应该藏在这个所谓的深山秋后的，结果怎么忽然间跑出来的？那表示什么呢？那边不能生存了嘛，对不对？所以过去的老人家呢，他会从什么呢？什么蚯蚓突然间跑出来那么多了，那表示什么呢？气候发生变化，都同样道理。所以这种的知机的这种观念呢，可以预知天灾地变，哦，天灾地变。据说啊，那时候中部发生地震的时候呢，之前啊，有人跟我讲一件事情，他说哦，在那个地震区啊，他们有一个农场，他都很奇怪的，这个农场哦，它长出来的草特别的茂盛，然后呢，它里面养了鹿，这个鹿呢吃了这些草以后呢，这个鹿长得特别好。哎，那时候大家只是觉得说，哎，那这个地方不错啊，对不对？它什么呢？它能够养鹿，他们还给这个鹿取了一个特别的名字，但是。九一地震一来，整个的农场不见了。所以你看啊，那个地里面的发生的这个地变的时候呢，到底是什么样的元素让它的草长得特别好，连吃草的鹿也长得特别好？但是我们就不知机啊，我们没有不知机，所以等到地震发生的时候，天灾地变呢，大家非常恐慌。但事实上，大自然里面有很多这种的。这种的经验的法则，事实上就是《山海经》的一个很基本的原则。
所以它绝对不是一个想象的产物，而是一个什么呢？经久累积的一种经验智慧。那么这种不经见的东西都是反常性，就是反常之真啊，它有一个征兆，征兆。那么一个什么？一个巫者，一个方士能够见为而知著，欲知吉凶，那么当然早为防范。所以这里头出现了很多的笔法，他说，什么东西？然后这个字“见”也可以，应该叫“现者如何”。它出现的时候，你就要注意的，哦，它有很多这样的笔法。那么《山海经》里面当然更有名的是什么神话？或者那个水秀啊，他为什么那么紧张？因为什么呢？因为他一定要演出，不老是演出西方的神话，对不对？大家知道那个每年呐、啊，每年有一个表演剧团呐、啊，常常会来表演。今年演的是好像阿凡达前传嘛。我偶然会去看的、啊，不过呢，看来看去还是西方的。这个剧团如果想去北京生存呐、啊，北京的观念就是说，你那么加上一点中国元素啊，哎，真的呢。所以哈、啊，我们的民族神话呢，还没有进入这种娱乐的文创的里面。哎，但后来他们就什么呢？他们到我家里面聊了好几次，我说你就把神话放进去啊，你神话放进去了，比如说什么呢？像那滚。对不对？发生那个水灾的时候呢，你水秀呢，那个是很拿手的。哦，后来听说他们就去搞啊，搞出来以后，当然什么上面就也可。哎，好，那么这些都是《山海经》里面，《山海经》除了这些所谓的动植飞浅以外，当然很多的这个神话，那么这个神话里面都是很有名的，最有名的是一个见未鸟的神话，见未鸟神话。瑶草神话，哎，瑶草，这个都是《山海经》的神话里面最有名的几则啊。那么第一种呢，是因为女娲呢到东海去玩，结果呢溺死了，溺死了以后呢，冤魂不灭呢，就化为精卫鸟。据说他还衔着木石呢要去填东海，这个当然是神话，当然是个地方传说了啊。那么瑶草也是，哎，这个。帝女呢很年轻就死了，然后什么呢？她就化为瑶草，服之魅衣等。哎，它是什么呢？它是有它的功能的啊、哦。那么风木神话，比如说像蚩尤，大家知道蚩尤是古代英雄。其实《山海经》里面的那种民族神话，其实不同的种族之间的一种纠纷呐、啊。那么蚩尤呢是比较属于南方的，据说是跟什么跟苗族有关系。不管怎么样。蚩尤呢，因为很勇武啊，所以最后他被杀死的时候，连他身上带的这种桎梏呢都不敢把它解开，所以杀死以后呢，这个桎梏上还染着蚩尤的血，后来就把这个血呢，把这个桎梏丢在原野里面，据说长出来的就枫树。台湾没有，其实严格讲，台湾没有枫树，台湾是漆树。那个枫树啊，是这个季节啊，到日本、到大陆去旅游很喜欢看的目标了，因为满山枫红啊，满山枫香嘛，对不对？那么中国呢的古代神话里面，据说是蚩尤所弃的桎梏所变的，称为一种枫木啊。另外什么呢？就是最有名的夸父逐日哦，夸父逐日。那呢，这个最后什么呢？他也是什么呢？这个要去追太阳，最后这个道可而食，他的杖呢化为邓林，好、哦，化为邓林，这个也是中国很有名的这个神话。那么当然也有什么，也有说那个是这个所谓古代的这个坏蛋被杀了以后，然后化为这种所谓凶鸟的现者大鞭啊，哦，这种的都有啊。那么这些东西大家在读《山海经》的时候都会特别注意。我们现在把它归纳成原则，归纳出几个原则，就是说我们要怎么去读《山海经》。《山海经》它一定有它的笔法，它的原则。那么第一个就是变化原理，在世界神话里面呢，这个 metamorphosis 这个变化神话，现在台湾呢、啊，现在流行翻作变形神话，其实叫变化神话。啊、哦，西方神话里面有变形记，那么其实我们应该翻作变化记。那么变化这个词是古代用的。那么生产
什么叫生产？同一个种类相生，这种叫做生产。一粒麦子不死，长出来一定麦子，这叫同一个种类相生。所以生产这个字指的是同一个种类的生命的繁殖。如果是不同生命的繁殖的方式，我们称为变化。变化这个观念，古代人就很清楚的划分。现在为了什么要配合这个西方文学的这个翻译呢？就称为变形，变形。像台大以前的一位教授呢，他就翻作变形神话。其实古代的讲法是变化神话。那么变化神话呢，我们就可以看出它的这个原则：同一种种类的生命的繁殖呢，是一种正常的，这叫生产。如果是不同种类间的生命的繁衍，那么这种是反常的，就称为变化。你看这个原则很清楚，在《山海经》的笔法，在古先秦古籍的笔法里面，生产就是生产，变化就是变化。从单一个字的生或者产，或者是复合词生产，或者是变化，都有非常严格的一个规定。那么中国古代的这个神话思维里面呢，它背后是有一定的原则，就是根据的气化哲学。因为中国讲究气嘛，所有的都一气化生，气是不变的，而形状可以改变的。所以跟什么呢？跟卡西德的那种变形啊，背后的哲学背景啊不太一样啊。那么气不变呢，形可变啊。那么我们透过这样的就可以知道，为什么变化是一种民主思维、民主神话的一个依据。那么这一头我们看到前面的几则神话，所谓的精卫啊、尧朝啊，这些呢都是非常死亡。什么叫非常死亡？还没有到了什么呢？嫁人的时间就死了，未知而亡，就是还没有成长到结婚的年龄就死了，这个就是所谓非正常死亡。那么根据这种情形，那么它就属于非常态的。然后包括说你要经过所谓的处理的方式有关系，要经过正常处理。如果你没有正常处理，那就是我们七月份啊，非常死亡、非正常死亡又没有正常处理，那就是成为七月份的好兄弟啊，孤魂自破了哈。所以你可以看出来为什么会这样的，为什么精卫鸟会变化，为什么妖兽会变化，因为它冤气未除，怨气呢没有消除，换句话就气的还是在的，所以那变化形体变成草啊，变成鸟啊，对不对？那么这一种的甚至于什么像风物变成树木吗，过去呢就把这种称为一种死后的意志犹存，然后什么呢？它就会成为另外一种所谓的生命的形态。那么在水秀的时候呢，加上了这些元素以后呢，大家看起来就比较亲切了，而不是只有全部的是希腊罗马神话等等哦。这些东西最近几年文创啊，有很多的什么呢，这个年轻的这种文创专家呢，就从山里经去取法，去取法。为什么？里面很多的神话的元素啊。那么其中像有名的像什么刑天跟地争神，后来地把他杀了以后呢埋葬了，结果呢埋葬了他还是没有死，就成为以弩为目，以己为口，而且超干戚以虎啊、哦、这个就是所谓的刑天啊、哦、也有所谓泥丑之事等等等等，类似像这样的神话呢在山海经里面呢保存下来。因为过去大家知道从以前啊，这个老一辈的神话研究像茅盾啊、鲁迅啊等等啊，他们都说我们汉民族没有神话，结果呢我们就从山海经里面呢找到了这些神话。只是这些神话不像什么像德国的格林神话啊、哦、经过很详细的什么的整理变成有头有尾。事实上中国古代有神话，而且这个神话呢还骗你什么呢，这个各种类型都有啊、那么我们开始就讲山海经的特殊的动植物繁衍都是非常性的，那么其中呢当然最重要是一种非正常的死亡。那么
非正常死亡呢，但是如果他意志不变，他的气不变的话呢，那么他就会变化。所以陶渊明呢，他因为喜欢《流观山海图》嘛，所以他会提到说“猛志固常在”，这个所谓刑天呐、啊，“猛志固常在”。那么还有一种什么呢？就是图像上面看出来他的形体不完整。我们什么呢？取一手，取一足啊？为什么要原封完整的还给父母亲？所以呢，这个尸体法夫不敢毁伤啊，这个在古代认为是孝。而这一些什么刑具不完整，那当然怎么样呢？大家就觉得什么呢？一定有特殊的原因。不过根据《山海经》的简略的记载，其实我们到目前为止都不晓得这个原因是什么。因为最早据说是先有图，后来才有文字解说。按照这些图呢，大概当时的人也不完全能够记得起来，或者不能完全知道，所以就没有记载。换句话说，这些山海经的图的背后隐藏了很多远古的神话，特别是远古民族之间的纠纷所形成的这种的非正常死亡的现象，但是我们当然都不晓得。那么变化呢，就成为中国古代神话的一种所谓的生命的一个律则。那么相较于这个生产，变化也成为一种生命繁殖的方式。所以当西方的这些汉学家呢，看到了中国的这种变化神话以后呢，他们觉得非常的好奇，诶，怎么会有这样的一种所谓的变化的现象出现？所以后来会把它从什么复胜率啊，从什么呢，很多的什么呢属性传导去解释，就是这个原因。然后古代的人呢，要去登上山林啊，那么当然要有预备，因为山林是我们没有经验过的。那么它的原则就是根据常于非常，然后什么呢，把这些所谓的身上所带的秘籍带到身上。所以古代你们到故宫去看啊，所谓的鱼鼎，据说下雨筑鼎，这个鼎上面呢筑了很多的奇形怪兽，目的就是为了什么呢，帮忙变质神间，好，变质神间，像什么很多的陶铁啊，很多的这种钟鼎上的特殊的这种图像啊，在当时都认为是为了帮助变质用的。那么后来的道士喜欢入山修炼啊，或者入山采药呢，常常身上也要带着秘籍，也带着秘籍，一方面当作护身符，一方面也是为了要变质。所以这个行走江湖啊，必须要有这种秘籍随身啊，就是表示什么，他们都还是有一种所谓的不安全感。那么如果我们从这个知名巫术，我们开始就讲要认识他的名字，认识他的名字以后你就不会怕他。那么认识名字呢，这是表示什么呢，名字跟这个本之间有一种联系关系。那么掌握了名字跟它的形状以后，你就可以识破它，识破。大家知道那个妖怪传说里面呢，要识破妖怪的本相，这就我们称为叫现出真形，现出原形，真形、原形、本形，你知道它以后呢，就不会怕它。那么这些在《山海经》里面的笔法当中，常常会出现有很多这样的现象，就是知其名而能够服其死，然后你就可以控制它。那么根据这样的原则呢，就成为一个基本的准则。旁边我所附的这一张就是白泽图，在敦煌宝物敦煌藏经库发现白泽图之前，我们只知道有白泽图，不晓得白泽图是什么样子。那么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白泽图，就是敦煌的写卷的写卷，因为这东西呢是秘籍，哎，居然什么在敦煌的藏经洞里面居然被藏了。那么我们都知道，古代呢在那个州官里面啊，那么后来分化成为巫泽啊、祝官啊、方士啊，以及乃至后来流传成为道士啊。那么这一些人都是掌握了秘传知识的人，这个团体他们会教授一些特殊的知识，然后这些
知识呢，有时候会流于民俗，就变成民俗知识。那么这种人，他们所用的东西，我把它画出一个图。《山海经》呢，大概目前还是最完整的古代一种图。我相信古代应该还有，但是现在都不失传了。然后有白泽图，有所谓的《九鼎记》，有所谓的《玉前经》，有所谓的《朗中历程》。朗中你就放在袋子里面的。到了道教的时候，就出现有《女清鬼律》啊，《洞烟神咒经》啊，都同样的原理。所以从古代的方士、古代的道中人，到后来发展成为道士，成为什么呢？道教秘籍，它有一种内在的连贯关系。所以呢，我们研究道教的人就觉得怪怪的，是问你说：“哎，你有没有什么秘籍？哎，有什么秘籍？哎，秘籍的目的就是为了辨字。”那么最后呢，我们来看看呢，这个道跟法之间的这样的关系。那么古代的什么呢？古代的三个三教的不同的系统，儒教的系统、佛教的系统，那当然也有道教的系统。那么道教的这个系统，它主要的是传承了古代的古巫啊、汉巫啊、方士啊等等的这套知识。我们一开始访的三位贤人，三访贤里面呢、啊，像甘宝啊，都被认为是个方士性格的文人。葛玄啊，或者葛洪啊，这个都是所谓的葛氏道。葛氏道，这个二葛哦，在历史当中也很有名的，他距离那个茅山也很近。那么这一些呢，都是兼具有方士跟道士性格。当然，他们都知道《山海经》，所以他们他有能力注解《山海经》，甚至图画《山海经》。那么道士呢，常常要入山。大家知道，在魏晋南北朝的时候，他们从北方到了南方，南方的地理跟北方的地理很不一样。比如南方有很多的洞窟，这洞窟很多都是所谓的喀斯特地形，就是石灰岩地形。那你进入这个石灰岩的岩洞里面呢，你可以看到很奇特的景象。到目前为止，如果有这个岩洞，也同样成为观光的一个地方嘛。我后来去的茅山呐、啊，发现很多。历史上记载的岩洞已经不能进去了，为什么？坍塌了。但是他还会跟你讲这个地方是什么洞。所以这个古代现在人喜欢去看溶洞啊，看到里面的各种石钟乳的各种不同的形状啊，会当作一个观光旅游的一个景点，甚至打上灯光等等，声色俱全的都有。但是在古代也是一样啊，所以他们这些人呢，为了要进入那个山洞里面呢，当然要有配备啊，还是有不安全感啊，所以身上一定要带的有土，有一种土是真正可以用的指引土，有一种土是为了什么呢？要来当附身的。那么这种的现象呢，我们可以说呢，《山海经》就是老祖宗，《山海经》是老祖宗。为什么《山海经》到现在还能够这么流传呢？主要是什么呢？它公开的。那么在唐代呢，有一篇小说《王度的古镜记》啊，这王度呢，他什么呢？喜欢那个什么呢？行走江湖，游山玩水，他特别强调呢，身上带着古镜。大家知道，我们民间上讲镜子是什么？照妖镜。所以我们到现在很多的，像台南啊，比较那个这些府城地区啊，南部地区啊。那门上还挂了个镜子啊，八卦镜啊，各种不同的镜啊，这个镜就是什么？所以啊、哦，他当时呢，这个在行走江湖的时候，你要有宝镜随身呐、啊，有宝剑随身，有宝镜随身哦，作为一种什么呢？一种秘宝。那当然，除了宝镜之外，会有密土啊，白泽山海图就属于这样的东西。所以登基，一方面呢，炫耀。知识的炫耀，所谓的博物嘛，对不对？博物的人都很受欢迎。这个在那个这个所谓的酒席上面呢、啊，我看哇，要不然就博物，嚯、哦，他这个什么呢？历游酒这个各州啊，然后讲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博物的知识都不是平常的知识，都是比较奇形怪状的啊、哦。那么这样的情形呢，都可以看出来啊、哦，《山海经》以中山经，其实它以中山经。作为中央，然后呢有东南西北，
那么这种就是什么呢？从中央认识四方，从中央认识边缘、边陲的一种知识的扩张。那么从古代的巫到后来道士呢，他们就传承了这一套知识，所以道士呢有了这一套知识以后呢，就很笃定了。所以道士从古代到现在啊，都被认为是懂得道术的人，一些奇怪的知识他知道，所以我把它归纳出一个原则，就是我知道你的名字，我就不怕你，我认识你的形状，能够看清楚你的颜色，我就不会怕你，你不怕你，你就很笃定了。那么在古代啊，这样的知识呢，在道士里面通通就把它继承下来，所以呢现在的文创，现在特别在数位化以后，发现很多的数位的游戏啊，电脑游戏呢，其实都会从《山海经》或者从历史的这些所谓的图集里面去截取灵感，不止水秀要从这边截取，连文创的产品都要从这边截取。为什么？因为这种东西呢，你看了以后呢，似懂非懂，所以哦，这种的我上网查一下呢，哇，这种非常多啊。我就了举两种啊，你就可以知道现在文创啊。那换句话，这种巫法跟道法，这个这几年啊，因为什么？因为魔界的流行啊，所以这个巫法学校到处可以看得到。巫法学校其实就是什么呢？所以可见呢、啊，不是只有中国有巫法，对不对？西方一样有巫法，而且巫法里面呢，融合了什么呢？这个所谓的巫术、医药、奇特知识等等，这个是一种很特别的一套东西。那么有图有文，特别是重视这个图，图最好是有彩色的，那么根据这样的东西呢，可以增加我们想象力。其实电脑游戏啊，就是增加我们想象力，想象力常常是很多创造的根源，透过这样我们就可以知道很多的变质的东西。那么我们在现在的社会常常被认为是一个去神化的时代，因为我们都是用理性主义、合理主义去看很多事情，但是什么事情都是用合理主义、用理性原则变成工具以后呢，会觉得生活里面非常单调，所以有时候呢我们反其道而行，反其道而行，所以我们必须要有想象的浪漫特质，那么现在呢，就很多的文化呢，不断的又想重新去找到魔法书，演魔法电影。特别在七月份我看很多的电影都是跟神鬼鬼有关系的，什么神鬼什么的一大堆啊，都是这个原因。就是因为什么？因为在过度的理性化、合理主义之后，回来他们希望有一种想象的浪漫的空间。那么《山海经》无论如何是提供一个很好的一个想象空间的一个依据，那么可见呢，在古代所谓的中原地区呢，一样的有这样的一种想象力，只是呢，我们就只留下这一本比较集中的东西。我的猫工作室，谢谢大家。